大家好，我是 Tiffany 啊，欢迎来到与芬妮学英语。今天呢，我们这个 video 很简单，就是想跟大家讲十个大家在 business email 之中必犯的错误了。想写好 business email， 你就要看下去啦。不知道各位观众记不记得我前几个 video 那里有讲过 Lingoda 这个牌子呢是一个 online language school 啦。他们有一个 language sprint 的活动呢，可以给大家 sign up 去参加的。这个呢这样 language sprint 的活动呢，在今日开始呢还会有 reopen， 即是说大家可以再 sign up 的了。那这个截止的期呢就是26号啦。如果大家呢对这个 sprint 的活动有兴趣呢，大家就可以去这个 video 那里呢看下个详情啦。有兴趣就快点报名啦。现在开始了，第一个错误就是 address 人家的名字的时候，大家经常会说了 Dear John Chan 或者 Dear Mr. John Chan， 其实呢我们英文里面是很少这样叫人家的。通常第一句就是说 Dear Mr. Chan， 又或者 Dear John， 很少就会说 Dear John Chan 或者 Dear Mr. John Chan 这样说的。虽然这个 tip 听落好像很无聊啦，但是呢很多时候都是这些细节呢令到大家呢写 business email 的时候不得体啊，或者不小心去写错的。同埋呢有很多同学呢都是会写错人家的名字啊，串错人家的姓或者串错人家的名字的。那这个部分呢大家都要注意啦。写好了个名字呢已经是、你成功写了这个 business email 的一半啦。那如果大家呢跟那个人不是那么熟的时候，都不一定要讲 dear 的，可以讲 hi John， 或者 Hey John， 或者 Hey Mr. Chan， 都可以的。但我觉得 Hey Mr. Chan 应该很少出现，因为你既然跟他熟到是 Hey 这样的，那应该是 Hey John， 而不是 Hey Mr. Chan。 第二件事大家经常犯错的就是不懂怎样礼貌地向人家去提出一个请求，不懂得怎样 politely make a request。 politely make a request，要 politely make a request， 好禮貌咁樣向對方提出請求咧，其實大家可以善用個 could 字同埋 would 字嘅。例如你可以話 Would you please send me the documents？ 或者 Could you please send me the documents？ 依兩句都係可以嘅。咁聽落咧就會有禮貌過 Will you please 同埋 Can you please 好多啦。咁 could you 同埋 would you 有乜分別呢？其實 could 個集中點咧就喺嗰個人有冇呢個能力咁做嘅，而 would 個集中點咧就係嗰個人願唔願意咁做啦。咁所以啦 ，would you please 就係你願唔願意啊 ？could you please 就係你可唔可以啊？咁樣啦。第三樣大家唔識做嘅嘢咧就係 express gratitude， 即係表達謝意啦。咁當大家表達謝意嘅時候咧，除咗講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Jaren 呢一個句式之外咧，其實仲可以講 I appreciate it， I really appreciate what you've done for me 呢一啲咁嘅句子咧，咁人哋就會知道哦，原來你真係咧好感激人哋幫你做咗呢啲嘢嘅咁樣啦。例如啦，我成日見到有啲廠商咧同我講啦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mentioning our brand in your video 咁樣講啦。大家寫 business email 嘅時候，有試過 thank you 人哋 for 乜嘢咧？咁可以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哋知。除咗講 I appreciate it，I really appreciate what you have done for me 之外咧，其實你仲可以講 What you have done means the world to me。What you have done means the world to me。你做嘅嘢對我嚟講真係好重要噶。第四啦，就係大家 close 你嘅 letter。或者 sign off 你的 letter 的时候要注意的地方啦，有很多同学呢都只懂得写 regards， 或者 warm regards， 又或者 best regards， 这样的。其实还有很多方法去 sign off 一封信的，例如可以说 thanks， have a good day， 这些的 sign off 一个 letter 的方法又跟 regards 有什么不同呢？很多时候呢你说得 thanks， have a good day， 俾人個感覺咧，相對於 regards 都係冇咁 formal 嘅，咁即係可能你同嗰個客人啊，你同對方係熟少少咧，咁我哋就會講 thanks a lot， have a good day， 咁樣去 close 個 letter 啦。咁有好多人咧就會諗啦，究竟 yours faithfully 同埋 yours sincerely 點樣分咧？咁大家咧理論上應該喺中學學過呢啲嘢噶啦，不過我又同大家温翻少少啦。yours faithfully 就係你嗰封信嘅開頭咧，係要講 dear sir。或者 Dear Madam 或者 Dear Sir or Madam 的时候用的。怎样记呢？很简单，就是你可以想就是那个人跟你不识的，那就靠个信字啦。樣所以呢 faithful 这个字就是有信心的有信念的这样啦，所以你就可以想是 yours faithfully 啦。那呢相反啦，如果讲 Dear John， Dear Eric， Dear Tiffany， Dear Mary， 这类嘢啦嘅时候咧，咁我哋嘅下款咧就要写 yours sincerely， yours sincerely。大家千祈唔好写咗 your faithfully，
或者 your sincerely， 一定要寫 yours faithfully 同 yours sincerely， comma 咁樣喎。咁咧，大家唔知道有冇聽過一個 hack 咧，就係、是、中學嘅時候咧，啲人成日都唔記得要用 yours faithfully 定 yours sincerely， 或者費事記啦。咁佢哋就索性寫 yours truly 啦。咁但係比在我係老師咧，我就唔會俾呢啲取考嘅學生分數啦，因為佢哋都冇温書。特別當如果我睇得出咧，佢哋係為咗取考而用 yours truly 嘅時候咧，我就更加唔會俾分數啦。第六啦，就係、是、期待人哋回信，請人哋盡快回信嘅時候咧，好多同學都會寫 I look forward to hear from you。I look forward to hear from you， 但咁样写咧系有问题嘅，系要写成 I look forward to hearing from you。I look forward to hearing from you， 一定咧要有嗰个 ing 噶吓。咁嗰个句构咧，嗰、那个分析咧，我就唔讲出嚟啦。咁大家就睇下个后制嗰度就见到啦。其实一个 preposition 加 noun， 而一个 noun 咧系个 gerund 组成嘅一个咁嘅句构嚟嘅。I look forward to hearing from you。I look forward to hearing from you。咁有啲人咧會寫成 I'm very much looking forward to hearing from you。咁咧理論上就唔係話唔得嘅，但係咧就好巧口啦。咁又亦都係無謂咁樣做，因為講緊 I look forward to hearing from you 已經有一個狀態嘅意思噶啦。仲有冇必要去加一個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去強調自己係期待緊咧？其實我就覺得唔使啦，大家就可以講 I look forward to hearing from you， 咁就乾淨利落啦。第七個啦。第七個 mistake 咧就係、是、一個類似 dangling participle 嘅 mistake 嘅。咁例如啦，可能你同人哋講嘢嘅時候咧，你會話 As the manager of this firm, I believe you。如果你咁樣講嘅話咧，唔係講緊對方係 the manager of this firm， 而係講緊你自己係 the manager of this firm。所以咧就唔好亂咁用 as 依個 preposition 啦。逢親用 as 一個 noun 嘅時候咧，大家都要睇清楚，究竟你係講緊對方咧，定係講緊自己？千祈唔好咧前面講咗 as 一個職位，跟住咧嗰個職位唔係自己嘅，跟住又講 I 或者 as 一個職位，嗰、那個職位唔係對方嘅職位，但係又講 you 啦。第八啦，就係 BCC 同 CC 嘅分別啦。BCC 咧就係 stands for blind carbon copy， 而 CC 咧就係 stands for carbon copy。CC 咧中文咧就係、是、抄送，而 BCC 咧就係、是、默送。啊，其實咧我冇查過字典咧，都唔知 BCC 同 CC 中文係乜嘢啦。咁無論如何咧，大家如果 send 一封 email 俾一個陳大文先算啦。如果我唔想呢個陳大文知道咧，我係從時抄送緊依一封 email 俾阿李小芬嘅話咧，咁咧我咧就唔想啊，我唔想佢得知嘅話咧，我就會用 BCC 啦。如果我想俾陳大文呢個人一個安心，話俾佢聽，嗱唔使擔心啊，我已經將我依份 email 同時 send 咗俾阿李小芬噶啦，咁我就會用 CC 呢個功能啦。因為我用咗 CC 之後咧，陳大文就會知道我同時將依封 email send 咗俾李小芬啦。其實咧，我唔可以話我寫 business email 嘅經驗非常豐富啦，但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咁嘅。如果我喺嗰封信裏面有講到話啊，我依封 email 咧，我都會 send 俾我秘書咯喎，佢咧就會就住依封 email 裏面講嘅內容做一啲準備噶啦，例如 book 房啦，啊迎接你咧去下個月去到訪我哋啊之類嘅嘢咧，咁我就唔怕啦，因為我喺封信裏面咧已經講咗我會將依封 email 俾埋我秘書等佢做準備噶嘛，咁所以咧對方應該就知噶啦，咁我就唔會怕去 CC 咁樣去 send。但是呢，如果对方他是在信里面没有迹可寻的，不知道我会将这封信 send 给我的秘书的话，但我又自己是想秘书帮我跟一些东西的，我就会用 BCC 了。我自己呢觉得通常呢 BCC 就会安全一点，而且很多人都会说 BCC 呢其实是常用一点的，我都觉得是 make sense 的。第九點啦，就係、是、用 full stop 或者用 comma 嘅問題啦。我見到有好多朋友咧，無論係寫 cover letter 啦，或者其他 email 咧，都會有一個習慣，就係喺 full stop 或者 comma 之前加個 space 嘅。但事實上咧，通常我哋嘅做法咧，就係、是、英文字啦，之後就唔用 space， 跟住就加 comma 啦，跟住再用一個 space， 跟住咧就再繼續英文字啦，咁樣去做嘅。咁例如你話 recently， comma space， we have found out that。一啲嘢啊，咁就唔會有出現咧一個 comma 前後都有 space， 或者 full stop 前後都有 space 依一個咁樣嘅做法嘅。咁大家咧都要注意啦。雖然睇落好似好簡單，但係咧依啲咁簡單嘅 email etiquette 都唔識嘅話咧，又會有少少失禮噶啦。咁大家留意咧，我頭先講個規則咧，就係、是、exclamation mark 咧都係冇 space， 跟住咧 exclamation mark， 跟住 space， 跟住英文字咁樣嘅。
第十啦，就是 greetings 的部分，就是寒暄的部分啦。可能有些同学就会觉得，哎，寒暄这些咁嘅客套话唔使啦。但有些人咧就点都会写个 hope you are doing fine, hope you are doing well 之类啦。咁咧我就觉得咧，business email 咧就你要睇餸食飯啦，就要变通啦。因为咧你同对方如果系好熟，同埋前前后后我哋都知道对方系做紧乜嘢噶啦，就系嗰个 correspondence 来往都好密嘅话咧，同埋大家咧就 just talk business 嘅话咧，就系纯粹系讲生意啊，或者即系来来往往都是一些很正经的东西的话，其实我觉得 hope you are doing fine 是不需要的。如果你跟对方的 email 的来往已经很密了，特别是可能对方 send 了个 email 给你之后，你又回回他，他又回回你，已经是讲的是第二和第三次回的，我觉得不寒暄都是可以的。但很多时候我认识的一些 business contact 他找我的时候，例如说、Tiffany 我想你帮我做一份翻译、假设是这样，很多时候他们第一次找回我、很久没找过我了，第一次找回我的时候呢，他都会寒暄一下的，就是 hope you are doing well 这样。所以啦， hope you are doing well, hope you are doing fine 这些的句子，这些寒暄的句子究竟需不需要呢，就要看看你和对方是不是耐没见、有问候对方是有一个必要性啦。但如果你昨天先跟他写完 email、都是讲一些公事啫，今天又去复回他，去答复他一些东西，那就相信呢寒暄就没有这个需要啦。最后给多个 bonus tips 大家啦，就是呢当你们写 email 的时候呢，第一段呢通常会被人知道你的 purpose 是什么，你来信的目的是什么的。那讲这个目的的时候呢， formal 的写法呢会是 I'm writing to lodge a complaint about, I'm writing to let you know 一些东西， I'm writing to inform you that 一些东西啦。一个 informal 的版本呢就是、just to let you know that, this is to let you know that,咁樣去寫落去啦，咁就唔好話 formal 同唔 formal 都係夾硬要寫 I'm writing to 一啲嘢喎，咁咧就唔好永遠都濫用呢個 I'm writing to， 因為 I'm writing to 咧聽落都係比較 formal 少少嘅，所以啦，大家就要就住自己寫嗰份 email 嘅 formal 程度，究竟係 formal 啊 ，semi formal 一定 informal 咧，去調校自己要點樣寫呢封信嘅目的啦。我就住大家咧喺写英文 email 里边常犯嘅错误咧，整咗一个懒人包俾大家嘅。如果你想下载呢个懒人包咧，记住要 description box 嗰度有一条 link 嗰度咧，就去打翻自己 email， 咁你就会收到懒人包噶啦。